可恶的人类，还敢来沃特森林搞破坏！我要让你们有来无回！什么？我们不是要去城堡吗？怎么到沃特森林了？我也不知道。你们在说什么？快来接受我的惩罚吧！森林之力！你的奥赛召唤！什么？竟然能挡住我的攻击！可恶！我要想别的办法惩罚你们！树爷爷，等一下，我们不是坏人，你把我们放下来，我会解释给你听的。哼，那就给你们一个机会，放！我倒要看看你们有什么话说。树爷爷，我们是来找水系晶核的，不知道怎么回事就到这里了，你要相信我们。谁知道你们说的是不是真的？我才不上当呢！树爷爷，你看，这是花精灵送给我的精灵花瓣，我们真的不是坏人。竟然是精灵花瓣！看来你们说的都是真的，我相信你们。呀，太好了！孩子们，对不起呀，因为沃特城堡的人总是来这里伐木挖土，现在森林里水土流失严重，土地变得很贫瘠，所以我才把你们当成坏人的。什么？他们怎么能这么做？真是太过分了！怪不得这里的树木叶子都是黄的，还长得这么矮呢。唉，也许再过不久，这片森林就会消失了。什么？怎么这么严重？小雪，有什么办法能帮到他们吗？知识就是力量，召唤！百科全书有什么办法能帮助沃特森林吗？据记载，土系晶核有滋润土地、促进植物生长的作用。那我们快用土系晶核帮助他们吧。可是我们还要用晶核拯救童话王国呢。大宝，你忘了吗？幻影家族给过我们半个土系晶核，现在我们一共有1个半土系晶核，所以我们可以用半个晶核帮助沃特森林，剩下的那个用来拯救童话王国。对呀，我怎么忘记了？晶核能量释放。森林终于恢复了，孩子们，谢谢你们。树爷爷，不用谢。小雪姐姐，我们快去找水系晶核吧。水系晶核，我好像听过，应该就在沃特城堡里。那你知道我的城堡在哪儿吗？就在森林旁边，你们沿着这条路一直走就能看见了。但是你们要小心，城堡里的沃特大王可是个大坏蛋。树爷爷，谢谢你的提醒，我们会小心的。走了这么久还没看见城堡，我们不会是迷路了吧？百科全书查找一下沃特城堡的位置。已到达沃特城堡附近，请注意安全。什么？这里哪有城堡呀？百科全书怎么乱说？别担心，看我的极速跑鞋召唤！大跑，找到城堡了吗？没有，这附近都是树，根本没什么城堡。完了，我们真的出不去了。对了，我们不是有外星国王送的机器人吗？请指出水系晶核的位置。信号弱，无法定位。这也没用啊！肯定还有别的办法。百科全书还有什么办法能找到水系晶核吗？3个水系晶核属于同种属性，相互之间会有感应。对呀，我们还有1个被污染了的水系晶核呢，请指出水系晶核的位置。已找到水系晶核，请跟我来。太好了，我们快走。想抢老大的晶核，没门！我这就回去报告。出现的神秘人是谁？兄妹小队能成功拿到水系晶核吗？点赞关注，下期更精彩。